句话，他说刘老师你一定要传承啊、哦，那啊、要低调，但是我觉得这个太吵了，我不宣扬的话没有人会来学啊，所以呢我就当然做了很多实验啊、第一个就是像这个37人的小儿麻痹，我们在一次义诊啊他就展现出什么样子哈、大家看一下，37人小儿麻痹耶，真的警察广播电台当然就会跑，为什么？我们把他开关打开了，他指引你马上等着我们开，他已经具足了，一直 switch 没开啊、这就是这个小儿麻痹，我们的案例太多了哈、这个我们一次没办法借完哈、那我们的三年的植物人，我们三分钟叫醒，第二次就站立，这套太棒了，发现这套的时候我就一直在默念，教授你要原谅我啊，我不得不赶快把这个事情告诉全体，让大家来学，不打针不吃药又能够帮助人家啊、那紧接着啊、这个上个月植物人三十分钟叫醒，你来看看我们怎么叫醒他，我们把这个播一下就好了，哎呀很简单啊，就教你们这几套啊，你看头部开关嘛，对不对，肩胛点嘛，其实都这几个套嘛，起来起来坐着，这是他家属的啊，一二十人在看，头要凉啊，脚要热啊，若到这点他差不多醒了啦，为什么？这正常人就要这样子嘛，行了，轰虫就是客家话啦，起床了啦，皱一下，抽一下，抽一下，皱一下啦。植物人呢？你是谁啊？你是喊谁啊？你是谁啊？哎，客家话的啊，因为我是客家人。哎，植物人只要我们信念到，我们那个毅力啊，还有我们的念头，还有我们的那个点，给他咚，他是在等待我们呢，等了好久哎，就没有人去按他一下哎，按他一下就起来了。这不是奇迹，应该用四个字，水到渠成啊，水到渠成啊、那之后我们有用妥瑞斯症，中西医有妥瑞斯症协会，我不好意思去那边，因为怕这个太多人会对我一举一动都给我录影啊，还有我们对23年的精神分裂啊、还有我们对9年的中风，哎，大家已经很喜欢看9年，我看看，我明天早上就要去他家了。哎，已经走了很那个，已经蛮自在的。哎，人家说才几个月，其实都有希望的。其实这个才是我真正的感人的地方啊！这个
个败血症，还有全身酸痛，现在已经回职场。啊，我们就看一个简单的。啊，它有两段啊，我们读简单。教育嘛，我跟没意思一样嘛，要走这个教育嘛。这个解真道啊，其实我们刚刚看那么多哈，啊，其实我们很清楚哈，其实在这个每个人啊，包括医师来讲，他可以做另一个选择啦，哦，但他自己的方式不怎么有效，可以来尝试哦，加进我们的东西。所以我的推广的一个理由就在这里，啊，那这是我们的这个我的学生哈，这个梅医师在这里啊，笑得最笑的就是梅医师啊，啊对，哎，梅医师你看，对，术业有专攻嘛，他这方面比较缺乏嘛，就要学嘛，对不对？就谦虚来学嘛，学完以后他每天带着这本书，他不知道救了多少人，我们不清楚的，以后他是这个指日可待的，啊，这是就是哈，所以呢。这个我的座右铭，帮助一个中风小儿麻痹瘫痪精神官能症或者植物人健康等同创造一个家庭幸福，这是我一贯我教导学生一定要有这个理念，好，这是我好，那这个今天呢好就讲到这里好，还有什么问题好，你好像有问题嘛，好，来问一下家人哦，因为吹的那个肠号，所以呢，肠号对，嘴巴里面的细胞有一点，不自如，就是说有时候吹的时候没有气，哦，没气的出来，哎，然后后来有了，但是呢，感觉就不像以前这样那么会那么自然。那一定这边有变化，好，其实这个东西是。以我来讲，我也处理过这个案件，太简单不过，四个字，简单不过。啊，你目前所有会帮我处理，这边纤维化了，有人会处理吗？如果这边有医疗背景的，啊，大家可以来切，来互相切磋，
其实太简单了，我刚刚教你的方法已经隐含在里面了嘛。来，出来，出来这里，啊，他嘴巴这边出了问题啊，好，这边的哈，就跟类似我刚刚那个你没有味觉的是差不了多少，但是他的开关是不一样的，好，那你在这边啊，给他贴40%啊，那是没有效的。40%就如同他这个生病，我们把它分为这个本尊跟影子，哦，那其实你要治疗影子嘛，没有用的。那我们知道这个，我这样讲过哈，哦，其实我发现了哈，哦，目前为止哈，哦，我发现了我们所有的开关都在这里，耳朵这样画条线哈，哦，到这里，耳朵这条线哦。其实你会发现这边是眼囊，所有的开关都在那里。那我们怎么做？大概他做六七次就有明显的进步哦。当然不要一直哦，不能吹，要休息一下哈，哦。其实这边要和这个经常性的热敷，这边这里热敷这里，哦，当然热敷温度要掌握了啊，不要烧焦了哈，啊，哦，我真的啊，哦，会很难过哈。哦，那其实我们讲过了，哦，既然这里对不对？我们刚刚哦，再教一次哦，不教啊，你们不知道了，这头一定要压着了，他乱跑。当我们这样上去的时候，对，到这里的时候不要晃啊，再给他上去，到这里停下来，懂吗？上去，不要停，到这里停下来，啊，哦。压下去，你只要靠你这个就有效了。你会发现，你发现，等一下他整个这边都活化了，弹力来了，什么都来了。简单不简单？其实教了学了这18招，你就会应用，只是没有人跟你讲过。所以呢，你们真的有时间哈，哦，这个我们这个月底哈，哦，刚好在台北要开这个班，下一班可能要到宜兰啊，你没有学要到宜兰啊，哦，来开哈，哦。还有谁有问题？老师，你刚才有讲到那个精神光明症、精神分裂症，一样是要哪里？注意的方式类似，就是，这个。来，再来，嗯，没有问题，我再把它当作问题啊，什么问题？你知道那个精神分裂症没有？好。精神分裂症大家都很想学哈，我们任何的一个病包括头痛，其实它的源头是颈部，我们叫做颈阴性的头痛，颈阴性的什么什么都是颈阴性的。精神官能症第一个要处理它这个这边肩膀跟这边要很软，第二个我们知道精神反正有官能症的这些啊，是他大脑的印堂饭店，我们要排毒啊。为什么呢？因为当你身上有毒的时候啊，好，我们叫做有个名词叫做肠漏症。那肠漏症这个毒呢，会跑到你的脑，我们叫做肠脑漏症。那肠脑漏症呢，它因为有毒，它会异常的让你脑异常放电，所以呢，我们经常讲过。精神病人饮食正确，排毒有正确，他已经治好50%了。再来不要给他太大压力，你就治好差不多了。那你那个50%，你做了40%，那这边给他松。好，哦，还有呢，我们知道哈，哦，这个失眠跟精神官能症都差不多。我们这边有一个点，我们叫做第一安眠点。好，哦。那我们这个凹点到这边中间这边有一个点，叫做第二安眠点。没办法睡觉了，弄不动就很想睡觉啊。我们知道我们那个李华啊，那个李华小姐帮你摸一摸，你都睡着了啊，就洗头洗到睡着了，常有这个事啊。这就是两个安眠点，你把它挪开，热敷挪开，就解决了，精神官能症就解决了。从饮食解决一半，排毒解决一半，排毒跟饮食。
几乎可以解决50%的精神官能症，再把这些引起他精神官能症的这个现象，包括我们的睡眠这些，给他加强，我们2-3年就能解决。OK。